不然不白了。有菊花，要树干吗？还来。好的，哎呀。青青妈这儿好，青青，快来妈这儿面对面。不是你不在进来这儿，哎呦，这个好，吃的这么带劲。那你要拍照的就抓紧时间拍。待会儿小熊猫也开始睡觉了，开始时间。老爷。对的。哎。真吃了。还是戳脸。什么？看咱们这个看电视剧似的。谁咬断掉？看到了吗？看到了吗？走，下一个。